那我们今天的 COVID-19 的确定病例，本土病例有22,593例，境外入有41例，另外死亡个案有59例。那今天的个案数跟上周一相比下降了3743例哦，那也下降了这个 14.2%， 所以目前还是在往这个趋缓的一个趋势。那 XBB 的部分，我们有验到一例的这个本土个案，这是一个在北部40多岁的本国籍男性，有接种三剂的疫苗，在10月15号有出现发烧、咳嗽、流鼻水的症状。他先前事实上在8月30号已经曾经确诊过一次新冠，所以这一次呢，经过这个后续10月17快筛阳及就医确诊，经过医师也评估为重复感染之后进行通报，那这个检体也送定序，经过我们实验室确认呢是 XBB 的这个变异株，因为他没有这个接触一些国外返国的一些人士，也没有一些其他的接触史，目前判定是一个本土的社区感染的病例。另外这个 BF.7 的本土个案则是南部60多岁本国籍的女性，她也是有接种三剂的这个疫苗，那她是在这个10月19号的时候因为症状就医，那经过 PCR 采检阳性确诊之后也送定序，确认是这个 BF.7 的本土首例，因为也没有一些相关的国外来台人士的一些接触，目前也是研判是一个社区感染的病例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